媳妇肯定要取比自己小的呀，那不正常吗？是吧？比我小很正常。河南三门峡陕州区西站火车站啊。加多少家人？哎，好，来，哥吃了吗？哎，好，好了，好几个，好几个，拖过来，你等不等哥？啊，老吴姐，你等不等托？你自己拿一块吃一下，8块钱，你自己拿啊。是吗？你等不等？你一天给我50块钱，我给你6个肉夹馍，来不来？哎，大哥，来不来？你给我50块钱，我给你6个肉夹馍，来不来？问一下你附近邻居啊啥，亲戚朋友啊有没有来的？你给我50，我给你6个肉夹馍，咋样？说话嘛，这都不说话，行就行，不行就不行嘛，是吧？是吧？不行了，再送2烧饼嘛，那就多大点事，不至于不敢说话啊。几个？啊？5个，辣椒涮都要？可以。行就行，不行就不行。那是火腿鸡蛋豆腐串豆腐皮儿。大哥一看你做不了大事，行就行，不行就不行嘛。可以签合同的，可以签合同的。你给我50块钱，我给你6个肉夹馍，你排队吧。走啊，好。哎呀，这都不敢说话，没办法。好，没有啊，锅上面是肉渣，8块一个。锅上面是肉渣。弄5个。支付宝到账40元，顾客已享受碰一下优惠。2个。好的。2个都不要蒜，辣蒜。